日本疫情近期死灰复燃，过去两个星期平均每天增加5000宗病例，到目前为止呢，日本是已经累计了71万宗确诊，超过12000人死亡。那么其中东京都以及大阪府的疫情是最为严重，最新一波疫情就跟变种病毒入侵息息相关。从4月开始，因为变种新冠病毒 N501Y 的感染范围迅速扩大，日本的第四波疫情就急剧升温，直到现在都还没有趋缓。那根据日本媒体形容，新冠变种病毒 N501Y 的确诊患者是在4月19号第一次在日本山形县出现。那日本全国至今呢，有 90% 以上的新冠病毒是已经替换成传染性比较强的 N501Y 变种病毒。那这种变种毒株造成重症的风险可能是以往毒株的 1.4 倍。那日本去年4月爆发第一波新冠疫情的时候，单日确诊最多是720宗，第二波疫情单日最多增加1600人确诊，而当时日本是依靠当地民众高度的自觉自律以及良好的公共卫生习惯才成功控制住疫情。然而在第二波才刚开始舒缓的时候，日本新任首相菅义伟却急着开放旅游，通过发放优惠券津贴民众部分的住宿旅游费，鼓励民众出游刺激消费，结果就诱发了第三波疫情，最后只能够被迫第二次宣布进入紧急状态。那么到了今年，当新冠病毒在全球范围都发生各种变种病毒传播的时候，日本政府在针对呢外国人入境的对策上没有严格把关好边境，就造成日本爆发严重的第四波疫情。现在在面对第四波病毒呢在日本迅速蔓延，日本政府在5月7号再宣布延长包括东京、大阪、北海道等9个都府县的紧急状态，直到5月31号。然而因为疫情很严峻，这个紧急状态恐怕是没有办法如期解除，甚至有可能要延长到6月中。那面对无尽头的防疫，一向自律自觉的日本民众现在呢是已经出现了一定程度的紧急状态疲劳。虽然疫情有恶化的趋势，然而外出的民众却明显的是比起前两次更多。紧急状态的时候，那个时候啊没有那么多人外出，现在反而比较多的。那八点最热报视讯访问了在日本的大马人，来了解当地最新情况，也直击当地在公共场合的相关画面。压制疫情需要人民高度配合，不过作为全日本确诊病例最多的东京，车站依旧人头攒动，乘客难以保持人身距离。人在日本的大马人梁玉邦受访时形容，东京的车站跟往常一样人很多，在地铁站里面哦，就还没有出去啦，就是人特别多。我刚出来，现在是在池袋车站的西边。今天人不是特别多，但是前几天的话人是非常的多。之前前几天我们有来过一次，可能是因为下雨的关系吧，在街上走的人比较少。日本的紧急状态似乎没有对东京居民的生活带来太大的改变，人气餐馆前面继续排着长长的队伍。而今天的标准作业程序跟我国不同，它是鼓励而非强制，民众是否要遵守全靠个人意愿。他们不像马来西亚就是有限制说一个桌子只能坐一个人啊，他们只是放一个 plastic 的一个阻隔板挡着，就是两个人放在我们中间。日本其实还有提倡的就是这个默食，就是吃饭的时候不讲话。我家附近有一个超市，就是进门之前都会在门口有一个消毒液，可是大概有10个日本人，大概有7个8个这样都没有在用那个消毒液，他们就觉得啊，我进去快快买完东西就出来，所以没有很在意这个东西。相比起东京人来人往的街头，疫情同样严重的大阪则是另一番景象。根据旅居日本的受访者提供的画面显示，大部分人民都有响应政府的要求，晚上八点之后就不出门，因此街道冷清，路上行人稀少。我现在在日本大阪的一些居酒屋的前面，然后现在是当地时间是晚上9:52，这里的居酒屋基本上都是关门了。这一带的话，原本如果是星期二晚上，都会有很多人来喝酒，然后是很热闹的地方，但现在都完全就是没有人的，都是关门，然后都是很暗。这一带本来有好几家居酒屋啊，这里一间，那里一间，散散，但是就是现在就是完全是暗到晚。如果不是因为疫情的话，其实平常会有上班族下班都会经过这里。我以前搭电车的时候也是从这里走回家，
然后过马路的时候都比较多人，然后你现在看到有脚踏车，这些应该都是补习班下课以后的学生。尽管日本政府为抗击疫情而落实紧急状态，但是对于在大阪工作多年，同时也经历过三次紧急状态的旅日大马人潘文康来说，日本落实的紧急状态其实给人民的生活影响并不大，反而对于不断重复爆发的疫情，几位受访者都表示担心，害怕自己被感染。好像都没有什么不同，因为他实施了过后呢，人数有减少了，然后日本政府就可能是松懈起来，因为日本是比较依赖旅游业的嘛，然后他就慢慢要把他东西开放回来，然后又开始严重回来，然后他来要补救，然后又开第二波，然后就一直循环到第三波第四波这样。其实是会害怕会担心，因为我有一个差不多快要两岁的女儿，就也会怕自己万一感染的话会传给她，或者是没有办法照顾她之类的。我尽量都是走路去学校的，我不敢搭车，因为人真的是太多了，所以第一次搭车，说实话我非常的害怕。说到大马和日本落实的紧急状态，两位受访者都认为自己的家乡马来西亚的抗疫措施虽然做法强硬，但效果比较好。但是要是说起人民的防疫意识的话，受访者就有不同看法了。我觉得马来西亚做的会更有效，如果没有遵守那一些就是 SOP 的话，警察就会开罚单之类的，但是日本呢没有，比较严重就是在这边吧。我觉得马来西亚一开始实施的 MCO 1.0 的时候的那个措施会比日本的好很多，减少人与人之间的交流。日本因为它的宪法的关系，所以它没有办法限制人民，就变成很多东西是很模糊的，人民不知道到底该遵守到哪里。我觉得日本的话会比较好，那个人民的配合度的话，因为这边是全靠人民的配合的嘛。日本人工作上面可能会有一些聚会啊什么啊，大家自主取消掉。就我想，如果可能马来西亚没有硬性的去规定啊，可能发生的事情会不一样。日本政府没有强硬规定民众严守防疫措施，主要是因为当地的宪法规定，政府呢不能像其他国家一样全面封锁，强制人民活动。所以日本三次的紧急状态几乎都是老调重弹，推出的防疫措施并没有强制性要求，属于软性抗疫。强调的重点都是要求当地民众自律自觉，减少外出，缩短夜店和居酒屋等饮食店的营业时间，而配合的商家将会获得政府最高每天60,000日元的补偿，同时也不封城，学校也照常上课。那日本政府也相当无奈，只能够依赖人民高度自律以及良好的卫生习惯来对抗疫情。不过日本第四波疫情现在来势汹汹，眼下的确有人开始厌倦了当地的防疫生活，但紧急状态是需要人民高度配合的，所以这回日本能不能够刹得住疫情，恐怕也只有天知道了。